若早知是今日结局，何苦汲汲营营误了一生。我这一生利用过太多人，还请先生怜悯。我负了燕翎的满腹痴情，我一定会回来娶你。可是燕翎，我想当皇后。这一生我做了太多恶，大厦已倾，高台已覆，也该轮到我这个妖后扶珠了。以己之命换区区一个张遮，求大人应允。江雪宁，这一次一定有办法能闯出一条新的路。人活于世，谁爱你，谁重你，谁又需要你。有些事就算重来一次，我也还是无法撼动分毫。江雪宁，